进五根，得无为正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真捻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跳骨神清风自高，貌翠骨刚人不顾。穷世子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长无价珍。无价珍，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利。三生自治体中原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绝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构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似饮甘露，消融顿入不思议。观二言，功德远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力？中亦通，说亦通，定慧圆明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威，天龙即听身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亦禅，坐亦禅，允莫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堂堂坦，假饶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成为忍辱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与诸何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住然若，沉吟幽邃长松下。悠悠静坐也增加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觉寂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思生天福，犹如仰见摄虚空。是历尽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抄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既能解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股金环明历历。不是彪形虚是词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盈彻周沙界。万象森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飞内外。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莽莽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必逆而投火。舍妄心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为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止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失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眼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辞云溪洒甘露。龙象处大论无边，
三圣五性皆醒悟，雪山肥腻更无杂。存出醍醐我常纳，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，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叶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沾其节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语无灵觉何交涉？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若虚空悟崖岸，不离当处常湛然。密集之君不可见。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抹得。莫时说，说时莫。大师门开无拥塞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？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诳惑。见法床立中指。明明佛赐潮汐寺，第一迦叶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，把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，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？真不立忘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缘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，痕垢尽除光始现。心法双旺性极真，皆末法24众生福薄难调制，去甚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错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尤人。欲得不遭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欲觅生辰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耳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也甘主法王，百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莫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真。不是三生逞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一成好书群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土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正等学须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总信邪，错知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外道聪明无智慧，亦愚痴，亦小癌。空拳纸上生死解，直指违越往施功。跟进法中须捏怪，不见一法即如来。方得名为观自在，了其业障本来空。未了因须还宿债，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机王真得着。再欲行禅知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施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答。只知犯众藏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2比丘犯云沙，
玻璃荧光真最洁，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，不思议解脱力。妙用恒沙也无极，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本古岁生未足愁，一句了然超百亿，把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结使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伏。只知半中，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相假慢真容慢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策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见棒苍苍，未了无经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入灵山地，拈花运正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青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暂开悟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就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慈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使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。10叩，1叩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
6叩、7叩、8叩、9叩，10叩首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姓女王嘉玲，姓氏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公转成公转成回向于爸天地，爸在念哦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回向于十方无极大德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佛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三朝大事，祈求三朝大事，无灾无难，无灾无难，祈求风调雨顺，祈求无风无调聊雨雨顺，顺，无灾无难，国泰民安，国泰民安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所自导，是所是道，圣慈昭阁采纳。现实昭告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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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后学今天导读完毕。